风台上新的消息，卡努风台即马继续挖去台湾，除了这湘北家人依然有停止上班上课以外，即马伫个台东的兰树中头开始有那停班停课。啊，卡努到底行了是紧还是慢？讲即马是豆豆向西来转东北在进行。啊，气象局表示讲，这卡努的暴风圈会伫今仔日下晡来卡到台湾陆地，伫半暝上挖去台湾。明仔载敢会当顺势来脱离这卡努风台暴风圈，抑阁有一个变数。卡努风台行速度真慢，为气象局卫星云图影看到，目前伊中心伫台北东北东方海面，向西转东北沙顶东，伊暴风圈正慢慢进入台湾北部近海甲东北部近海，对新北、台北、基隆甲宜兰造成危险。气象局也针对11县市发布大雨特报。比较明显的降雨还是在台风环流附近也就是在北台湾的部分，降雨的区域是比较广的。那另外，基隆北海岸的雨势呢，是相对上来讲是比较大的。那至于离台风环流比较远的地方中南部地区的降雨呢，主要还是在山区附近。气象局预判卡努的暴风圈会伫初三拜四下晡卡到陆地，不伫半暝上往近台湾。不过因为卡努目前导引气流无明显，所以未来路线无规则。初时早起是不是能顺利脱离卡努的暴风圈，有望变数。气象专家表示，目前风台速度放慢，以来也是来一个大转弯向日本行。在整个新北市的沿岸、太东北角，其实已经观测到阵风有到11。甚至有到12级了。未来在一天当中，可能是用走的方式这个一天大概走它不到50公里左右。那预计呢，它大概在明天礼拜五清晨的时候，它会在台湾的东北方海面有一个135度的大转弯，那往这个日本方向前进。天气并表示，受风台外围环流影响，为初三下晡一直到暗时半暝，甲初时透早，大台北地区北海岸拢是风雨上广告的时阵。未来落雨范围也慢慢向南来拖过去，风台带动的西南季风也增强，中南部落雨也增加，可能有大雨，西部山区也注意大水害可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